乡亲时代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欢迎收看《华视台语新闻杂志》。2025年，台湾要迈向着飞核的加恒，绿能的占比要提升到20%。但是，这个工地地点要设立的大，要安怎来开发，是一直引发着争议。像有浅山的地形，甲有多样性生态的苗栗县，已经有19个农地通过开发供电的申请案。 有大片的树林红砍掉，伫山坡地来采这个供电棒。环保团队认为这是咧毁山灭林，嘛严重冲击到台湾就好的保育，所以呼吁业者会当主动来提案。但是目前敢若是苗栗县等待审查核考的申请案，也阁有900件。苗栗县政府要安怎来裁量？业者要阁安怎来兼顾着生态的环境？绿能的背后付出的代价？ 来看咱的报道。这东一块西一块的时候，你会迫使师傅会移转到他原本不熟悉的地方。铺天盖地，全部都贴地在做的时候，那对土地的伤害就比较难避免。 这是标的是湖高埔村为空中来看，本来翠绿树啊真旺的山头，即马拢错了了，即将要互光电厂代替。工人卡土机，也就是怪手伫遮种地，画面真震撼。路南来到10公里外，通宵的光电厂，这是将规片的休息啊树林错了了，拢换光电棒。秘书是乌色的绿红拍伫山坡顶。 4颗连长所起的威望，对野生动物来讲是行动禁区。目前苗栗所发生的情况，像石虎栖地的问题，那个我个人就非常难以赞同。光电板是不是说真的用清水洗会干净吗？还是说他要用药剂来清洗，这还是未知，而大家会有恐惧。 不手啊，种光电敢会引爆环境危机，在地人是真烦恼。通宵镇人口4万人，人少嘛较无阻力，引起真侪光电业者来。光电板会反光嘛？因为反光之后，住户因为白天根本就没办法去开窗户嘛，因为那个好像我们一面镜子一样，看到太阳就折射回来的意思嘛。 带这支就好了。过道日头要真炎，产园的管理员王正安早简单的农具，来到赛车差不多5分钟的产地。我们其实有发现，这附近的一些光电厂，它其实前1-2年其实是正在耕种的田。 坚持无野农药啊，以自然农法耕种，苗栗通宵这个山谷中的水稻田，2012年发现绝迹的水中生物大参比，生态引起注意。因不随着光电的开发，一片过一片的绿野山林陆续倒落去，水稻田嘛受到危险。有光电业者来找他们接洽，说想要开发成这样子的光电厂。 那其实他们的土地很大，就是你想想看，我们田区看出去的左边、右边的森林，大概连绵的那边也都是啊，连绵大概是快接近30公顷，那就是这是一个蛮大的隐忧啊。如果说这个环境全部都开发成就是光电板的话，那可能对于这个环境来讲的栖地的破坏就会蛮剧烈的。王正安强调讲，起光电场。 引发破坏生态甲水土保持的顾虑，因为伊伫这3年外的时间，除了做事，还阁负责成本的感情。我就把它打开，然后把机卡插进去，对，就让它在野外运作。那基本上我们都会设定拍影像，就是可能是一个10秒钟的影像，它只要有东西过去，它这个 sensor 感应到之后，它就会开始录一个10秒钟的影像。 到伫附近的红外线自动翕相机翕到互人惊喜的珍贵影像。好，这样。那食物在田里面，应该说这是苗栗的前山一个最经典的物种，
算是保护伞物种，你只要它存在这个地方，象征这个地方的食物链、食物网非常的完整。就好，也就是山鸟一直看翕相机，过直看边仔的环境。有时脚底片对镜头计是十足的顺产，要射香鸟、好皮水鸡等等，伫这个小小的餐区，拢会使看到因的身影。王正安伊着保护要绝种不种栖地为家己的责任。很多在这边赖以为生的生物们，它可能就失去它最重要的栖息地。那对于我们田中间的这个生态，可能也会有很直接的影响，可能动物就没有办法走到田里面去觅食、去生活。对，那第二个是一样跟水土保持有关啦，比如说下大雨的时候，可能水就会灌田，对我们来讲会是非常巨大的冲击。学界估计，全台湾石虎的数量恐惊只剩较无500只。美丽光电的开发，台湾石虎保育协会有够烦恼，提出林务局公布的石虎重要栖地分析报告，加采访团队说明严重性。像这上面有没有看到的地方，大部分就是苗栗县的石虎分布的状况。那因为苗栗大概是全台湾硕果仅存，就是说石虎最多的地方嘛，大部分都是红区啦。那在这样的状况底下，就是如果光电案没有事先套叠过这个图，然后就直接进来找地的话，那当然很有可能很多都是会在石虎的栖地上面。分析资料显示，苗栗全县的浅山区域差不多拢有石虎的踪影。石虎保育协会伫面册顶面有刊这张图，石虎甲其他的动物手牵手，要阻挡怪兽入来，甲起光电厂，要展现维护美丽山林甲栖地，也就是因的地盘的决心。这东一块西一块的时候，你会迫使石虎会移转到它原本不熟悉的地方。你做光电厂，然后你觉得他们有可能把光电板然后搭到比那个竹林和树还要高吗？势必不可能。你如果不砍掉它要怎么跟太阳能光电板共存？采访团队对站，苗栗县政府已经审查通过19件非都市土地申请变更为太阳光电的开发案，总面积是20公顷，会使发电200万瓦，其中通宵上侪有8案，每一个案拢较无2公顷，无需要环境影响评估。排队等要审查，更加有几百案。第一个，那我们苗栗好山好水，然后又是石虎的重要栖地，是不是可以保留它的自然，然后不要那么多开发案？我就希望业者能够看到这个是石虎重要的栖地，能够回去跟自己的业者沟通，说我们踩到地雷了，那我们会伤害到石虎，那是不是可以自行车案？我是希望这样子地面型的东西我们可以暂缓。然后我们可以好好的细部去讨论，像之前提到的这种，我们可以回避什么地方，回避的东西要先做。实现废核加园的目标，2025年绿能的发电占比要提升到20%。光电业者的手正伸向农地、山坡地、全台光电厂地乱上数去。2017、18屋顶慢慢满的时候，对你的政府真的很积极要推太阳能的以后。那这个时候就会变成我们一定要推地面型的。那在一个我们不管是企业在切入地面型时，我们直觉的那个会说，哎，我于法合法，这是合法的行为，我就去做了。所以在这个情况下，的确我们就疏忽掉了这件事情。主管机关其实能源局并没有去发展光电设置的技术规范哦，这个就像是营建署去发展说哦，我房子怎么盖，那个我们通称叫做建筑技术规则。那光电这方面却没有，它是零。那这种情况就变成我光电厂商我要怎么装就怎么装，尤其我可能铺天盖地全部都贴地在做的时候，那对土地的伤害就比较难避免。偏偏农地流失加破碎化，农业会主意单节中开记者会，宣布要修正农业主管机关同意农业用地变更使用审查作业要点。新规定要求2公顷以下小光电的农地变更申请，敢若同意已经被其他用地包围一寡零散的农业用地，其他一律无同意。有关2公顷到30公顷的部分，维持伫定政府审查，不过必须要有农业会提出的同意变更使用文件，才会使放行。我们一棵树也都没有去砍，我们可以鼓励绿电，但我们不会让所谓的假种田、真种电的这种情势发生。
法令无溯及既往，苗栗县政府内几百件光电申请案，煞变成烫手的问题。县政府要求讲，未来为筹划审查到施工，拢必须要有专家学者的意见。审查前就请我们的业者自行来征询我们的专家学者。好，那专家学者会提供友善生态的工法的意见，这个意见必须纳入我们的兴办事业计划。那第二个阶段就是我们县政府会组这个专家学者一起来审查我们的兴办事业计划。这个设施整个通过之后都完成施工，那完成施工，我们就请专家学者带到现场来这个检视一下，是不是有如原来的审查内容来做确实的一个施作了哈。土地才借为台湾良田农地更加珍贵，当全台湾咧拼绿能的同时，高速行进的光电列车扑山头，和石虎失去工园，已经带来乱象。光电员做甲非做，要怎找法令以外的和解方式，建立生态甲光电共赢的模式，才变成上要紧的代志。